我给了你一车的橙子，但是你喜欢苹果，不喜欢就是不喜欢，不管对你怎么好也变不了，感情又不是感动。网易云音乐，原来他不够爱我。六瓶何为烈酒，凌晨宿醉，浑浑噩噩，可否具体，烧心叹喉，一醉方休，可否再具体，醉时有你。网易云音乐热评强烈酒。我喜欢足球和梅西是假的，我爱听摇滚是假的，我总有很多说不完的话题是假的，我是个有趣的人是假的，我怕深夜里老是睡不着觉是假的，我们俩总能不期而遇是假的，我把你当成朋友是假的，我从来没碰到过一个心动的人是假的，我的高冷是假的，我爱你是真的。网易云音乐热评梁成任然，走不通的路就回头，爱而不得的人就放手，得不到回应的热情就适可而止，别把一厢情愿当成满腔孤勇，也别把厌倦当成欲擒故纵。网易云音乐热评强作家于小丑。当后来看到你恋爱的样子，就知道你从没喜欢过我。网易云热评，那就这样吧。张一山，我养的猫长大了，茶树也结了茶。喜羊羊的结局被灰太狼吃掉了，欢喜的当初变成了结尾的冤家。你还在远方寻那朵不凋零的花啊，还有这首藏头是送给你的话。网易云音乐心愿便利贴热评。我记得以前总会和你聊得很晚很晚，现在我们不再说话了，我还是会熬夜，但我想不如从今天开始早点睡了。网易云音乐热评强可以了。无人北漂快十年，成为了我最不想成为的人，母狗样。想想租过的地下室，洗了双袜子，四天没干，而我无奈的笑了笑之后给穿上了。出自网易云音乐里导演六平。这短短的一生，我们最终都会失去，你不妨大胆一些，爱一个人，喷一座山，追一个梦。网易云音乐热评，我的名字。愿漂泊的人都有酒喝，愿孤独的人都会唱歌，愿相爱的人都有未来，愿等待的人都有回答，愿孤单的人不必永远逞强，愿逞强的人身边永远都有个肩膀，愿肩膀可以接住你的欢喜忧伤，愿有情人永生执手相望，愿你最爱的人也最爱你。莫成愿漂泊的人都有酒喝，愿孤独的人都会唱歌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